蒜黄小炒像我这样做老下饭了，如果你再学不会，我开着火箭去你家教你。蒜黄洗净切成段，再切点肉片，再配点提前泡好的木耳。锅内烧油，倒入打好的蛋液，炒熟炒散，盛出备用。锅内再次烧油，放入切好的肉片，炒熟放入蒜黄和木耳，翻炒至断生，放入蚝油和生抽，加入炒好的鸡蛋，放入精盐，少许的葱段，翻炒均匀。简单又好吃的家常小炒制作完成。喜欢的双击保留，感谢大家支持。